仔细看，沙子里面好像有什么东西，男人却毫不知情，还在沙子上疯狂飙车。这时车子突然罢工，就在他不知所措时，突然等同伴赶到时，男人已经消失不见，只剩一个头盔和一面旗子插在地上。他好奇地上前查看，却发现旗子怎么用力也拔不出来。可就在他抬头时，眼前的一幕瞬间亚麻呆住了。只见一个巨大的鱼鳍快速向他扑来，男人吓得赶紧朝摩托跑去。他骑上摩托疯狂逃离，那怪物在后面紧追不舍。可就在一个下坡时，男人拼命向前爬，结果下一秒沙滩上有人失踪，很快就引来了佛伯勒。勘察现场发现，从伤口上剧烈的咬痕来看，此次案件不像人为，更像是猛兽所为，一时间难以判断。为了调查真相，佛伯勒大才找到生物学家小美，在受害人的尸体上找到了一颗鲨鱼的牙齿。但奇怪的是，事发地点分明在沙滩上，为什么会出现鲨鱼牙齿？就在案件毫无进展时，一个叫大山的富二代为了证明自己不是啃老族，决定在沙滩上搞个旅游项目。大才急忙提醒他，沙子里有吃人的怪物，建议取消项目，但男人根本不信。就在几人还在争论时，不远处突然传来女人的尖叫声，众人闻声望去，只见一个女人惊慌地跑过来，她指着不远处的沙滩说，自己的男友被怪物吃了。大才二人立马上前查看，却发现什么也没有。就在大才回头时，这下众人终于相信了，但大山并不打算放弃。为了让游客放心，第二天他就将一头鲨鱼钓了起来，并告诉大家吃人的怪物已经被抓住。小美上前查看，发现这根本不是那只怪物，尸体上发现的牙齿比这大很多，而且这鲨鱼已经死了近1个星期。被揭穿后的大山十分生气，但只能作罢。而他不知道的是，沙滩上怪物吃人事件再次发生。注意看，这里的沙子会吃人，这对小情侣却浑然不知，还在沙滩上悠闲地晒着日光浴。女人怕男友晒黑，就给他戴上了帽子。等男人甩开帽子时，发现女人已经消失不见，地上只剩下一滩血迹。男人好奇地四处查看，突然感觉地下有什么东西，下一秒，而这已经是被怪物吃掉的第66个人了。到了晚上，生物学家小美来到沙滩研究，突然一个硕大的鱼鳍从身边游过，小美似乎察觉到了什么，拿着手电四处查看，却发现什么也没有。就在她继续研究沙子时，突然传来一阵异响，小美举起手电向前看去，结果发现了恐怖的一幕，一只巨大的鱼鳍在沙地里游走。小美吓得一动不敢动，大才感觉不对，想要上前询问情况，结果鱼鳍听到动静，迅速朝她扑了过去。小美见状连忙射击，成功将怪物吓跑。两人趁机跑进了安全区，一旁的市长傻眼了，连忙让大山取消项目。他一边说一边往前走，结果下一秒，就这样，大山眼睁睁看着亲爹被送走，怪物似乎没有吃饱，转头又朝着一旁修电线的光头哥游去。众人见状连忙大声呼喊，可光头哥戴着耳机，什么也听不见，还以为众人在夸他长得帅。就在他马上接上电线时，结果下一秒，吃人的怪物终于死了。大山决定继续启动项目。没过多久，沙滩盛宴如期而至，无数游客慕名而来。就在他们玩得正嗨时，一只怪物突然窜出，瞬间将女人活活吞掉。众人见状吓得四处逃窜，地上的鱼鳍越来越多，对着海滩上的游客疯狂攻击。此时大才和小美也被怪物盯上，好在二人及时爬到礁石上，这才躲过一劫。等怪物离开后，大才召集所有人讨论如何将怪物彻底消灭。这时一个大爷走了进来，大爷自称是个老猎手，他表示自己有办法消灭那些怪物。很快一场打怪行动开始了，一群鲨鱼从沙子里窜出，疯狂攻击人类。佛伯勒决定不再坐以待毙，必须设法将怪物彻底消灭。就在大家束手无策时，一个大爷走了进来，大爷自称是个老猎手，他表示自己有办法消灭那些怪物，随后将众人带到一个空旷的地方，这里三处环山，只有一条出口。他决定在这里设一个圈套，将怪物一网打尽。说干就干，很快众人搬来所需要的设备，他们将音响放在入口处，试图用噪音来吸引怪物，接着在音箱周围洒满汽油，等到怪物进来，立马将其一举歼灭。做完一切后，众人回到安全屋内，开始播放音乐。音箱的声音很快就传遍了周围，很快怪物们听到动静蜂拥而至，他们围绕着音响转圈，可还没等到指定位置，音响突然停了。为了弥补过错，大山自告奋勇出去查看情况，一番神走位后，成功来到音响上面，结果发现线路已经断了，根本修不好。此时周围围满了怪物，这下完蛋了。他决定用自身吸引怪物的注意，他跳下音响，开始又唱又跳，慢慢的将怪物引到了指定位置，接着直接躺在地上做起了诱饵，不一会就成了怪物的自助餐。大爷见状，拿起喷火器开始扫射，沙子上的燃料瞬间被点燃，顿时间怪物纷纷葬身火海，变成香脆可口的烤鱼。大才二人搀扶着走出安全屋，此时整个沙滩充满了烤鱼的香味。大爷也笑着走了出来，可下一秒就直接愣住了。大才二人顺着他的眼光看去，瞬间亚麻呆住了。一个巨大的鱼鳍在山上游动，就在大家一脸蒙圈时，怪物突然破山而出，
大才二人见状，连忙跑回安全屋，拿起武器准备攻击。没想到那怪物直接从地底下窜出，大才拿起机枪疯狂扫射，可子弹却丝毫没有造成伤害。大才连忙从窗户逃离，小美则将煤气罐丢入怪物嘴里，接着也翻了出去。两人拼命逃离，可还没跑几步，那怪物咬破煤气罐，瞬间发生爆炸。就这样，一场沙危机终于解决。就在大家以为一切都结束的时候，突然，电影到此结束。